好看好开吧？好开啥呀？好开！你看这个档，咋了？挂不上啊？挂不上。我们把前面那个摁一下，P 档上面那个。这个啊，按着挂。哎呦，这卡这个，为什么卡？那我哪知道呢？你后轱辘在坡上，车往后一溜，那 P 档不就卡住了吗？还有个问题，这车开起来什么问题？就是后轮开起来咯噔咯噔响，后边嘎嘎响，试下来，试下来。就这个小问题，你还不懂了这个啊？这不是卡 P 档吗？P 档卡住了，按一下这个，它不就开了吗？华冠不是好开，是非常好开。你也听到了，呼噜呼噜的，尤其是过坑的地方，你看一下，来坑了来了。对，就这个咯噔咯噔的。什么问题？应该减震器坏了吧？应该是右后吧？对，差不多，应该是那个。松个右后，现在打电话安排。应该是这边不行。你这么猜，万一不是减震器坏了呢100%不了100%，但是99.8%吧。干！我靠，踏上脚了，知道吗？危险动作啊，请你模仿。哇，就是它坏了，油都漏干了，看到没？所以才响哈。怎么有劲儿了？你这底盘真可以。看看前面可漏油啊。对，都讲丰田车不漏油，看看可漏油，一点不漏啊，干干净净啊，一点油不剩啊。变速箱也不剩油，真干净。打个广告啊，11年上牌，自动挡低配，丰田华冠一台，2万收。现在投资历程即将开始了，不脚垫，今天呢又添了个减震器，打。哎呦，下来。型号可一样哦，别到时候不一样。型号一样。我在想，他这个拆车件上哪去拆下来的？那就不知道了。小鸡尿尿各个道，谁卖减震器啊？秒表啊？啊？怪不得。那差不多，不然他妈35块钱卖给你。好，下来，看这个，来，没有劲儿了，这能不响？看看这个，不回弹了是吧？我的妈！好丝滑。好丝滑，那就轮子在下边咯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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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个响声就这么来的，知道不？要是在跑高速踩刹车的时候，后边轮跟着蹦，应该到底了。刚不是打过了吗？打过呢，不太放心。上车试车，还想怎么办？还想试车吗？声音有没有那咕噜咕噜的？够了，一点声音都没有了。30多的减震还可以吧30多对这品质有点不太放心，先用一段时间。谁要是买这台车，就这右边减震坏，直接给你发个新的。减震好不好，你不用开太快，就看减震它回弹力怎么样，阻尼怎么样。这个坑后轱辘就压这个坑。OK。